这个由基隆市体育会规划的新住民健走嘉年华活动，天气非常适宜，出发前由贵宾们鸣枪，大家一起从八斗子鱼市的海公号前往朝境公园，然后沿途会经过非常有特色的基隆城市景观风情，沿途有山有海，有渔港，有社区，让大家走出户外，呼吸新鲜好空气，一起走出健康，走出自信，也让大家认识到基隆中正区的好山好水。新住民嘉年华骑健走，我们呢从海公澳碧沙科海公澳走，经过我们的八斗子海科馆，然后再经过我们的长滩里到朝境公园，在那边我们有30摊的异国美食，包括有越南、泰国、菲律宾，还有大陆上海的水煎包，而且每一个都有准备了200份，而且也有我们盖子，很卫生的，让我们参加健走的全市市民大家一起来享用，而且单单变速脚踏车就30几台，大大小小奖100多个，希望全市的市民来参加新住民嘉年华会，让我们大家健走，身体健康中大奖。而透过健康运动、多元特色文化美食，可以促进在地的多元融合，也达到了宣传基隆观光特色的目的。办这个活动哦，你要找对地方，又找对人，不但风景哦非常的美丽，人又和善又热情。当然这个地方是最佳的，最佳的地点，没有比这边还好的。很好。不会啊，很舒服哦，很舒服。一边谈话一边，我觉得很舒服啊，两个人讲话就走得很快啊。今天没有下雨，天气非常的凉爽，舒服。不会啊，这个路都有很平啊。哇，这个天时地利人和。运动应该很重要。非常重要，哎呀、啊。要活就要动。就是没跳。没跳。啊，路安尼行起来。哎 ，OK， 很舒服，对。很舒服哈。这种天气最好了。过不热。过不热。反正健走，那对大家健康较好。对，我们这边比较好。老年人就年纪大一点的，对，多走走嘛。对。你好棒哎，走多久了？会不会累？你有累吗？有没有累？累。对这样的路程，对小朋友来讲应该还 OK。对，还好。啊，这段路你觉得怎么样？有没有觉得说有感觉到基隆的特色？有啊。你刚刚看到什么？就很多海边啊，跟渔船。参加民众非常踊跃，因为主办单位还规划了新住民的美食、舞蹈嘉年华、好康抽奖等活动，让过程相当的丰富有趣，展现台湾在地的多元文化跟温馨包容。啊，是咱这条路线吼，举办几啊年吼，会使讲吼，这个路线是咱中正区吼建造上好的路线。这样走过来，这样一趟感觉怎么样？很好，舒服，舒服，哎。这样走过来会很累。不会嘞，不会啊，不会嘞。风景怎么样？很好，很好。在野谷哎，在野谷哎。我叫不起，叫你加长毯，这里是长毯，我是八楼。看得下，啊，看得下。哦，看得足侪人哎，足侪人哎，大家都走得蛮高兴的。啊，环境，环境真好啊。嘿啊，这样耍的今仔日天气，佫非常的适合踏青、健走，非常的好。我其实。这个路线，中途是进到我们八斗子渔会，然后进到我们的一个海科馆哦。其实也让我们非常多的市民来一趟，我们的很多人其实海科馆平常不容易接触得到。对，那借由这个路线呢，其实大家也可以来看看我们海科馆的沿路的，不管是它管体的硬体的设施，或者是里面的一些展览的一个部分。那其实很多人玩了之后，因为都要回去骑车嘛，所以一样哦。就会在我们的园区稍微走走晃晃，那其实也可以让我们的市民更加了解说我们八斗子这个区域其实有非常好的海科的一个文化。对啊，其实这个蛮好走的。对啊，蛮好走的。对啊，平常都哇，而且看风景又漂亮，对不对？最重要空气又好，对，而且基隆又没有缺水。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哈，那我们看到我们基隆市的体育会再度来承办
我们全国台湾运动总会所建议的我们的新住民的健走活动吼。那现场有许多的摊位都是新住民非常有特色的餐点跟摊位，那这个东西我认为对于新住民来讲，对我们一般的市民好朋友来讲，都能够有更多交流的一个机会。那我记得这已经是第二届来举办了吼，那办得非常的不错。那我也看到现场很多的好朋友，那在朝金公园风光明媚，除了健走也品尝美食，祝福今天活动圆满成功顺利，谢谢大家，谢谢。新住民在台湾已经将近有百万的这个人口，那在基隆地区有将近突破一万多人，这里要特别谢谢基隆市市长林佑昌市长对于新住民的照顾，对于新住民各种辅导跟安排跟措施啊，都做得非常的到地。基隆是一个海洋城市，也非常是一个移民的社会哈，非常关心我们新住民。我想新住民不管他来多久哈，这边都要融入我们的基隆一份子哈。我想这边基隆市政府一定会全力来支持我们新住民的政策。那在这边也祝今天的活动圆满成功哈。那等一下抽奖哦，也祝大家能够中到大奖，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需要其他的文化、其他的国籍、其他的心血进来之后，这个社会才能更祥和，才能更有包容力，才会更发展。一句话，祝福大家越走越健康，身体一定要健康，才会幸福美满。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健康起步走，全家幸福通通有，祝福大家，谢谢。我今天看到很多民众，他们都嘴巴笑得很开，为什么？因为有各个的料理，各国的美食，因为现在没办法出国，然后他们都来这边享用美食，然后大家都好像家出国一样。我们真的非常感谢新住民的好朋友。帮我们带来多元的文化，帮我们带来多元的美食，真的谢谢大家，也祝今天的活动圆满顺利成功。那希望大家能够透过这个健走来感受到运动的快乐以外，另外我们也希望大家能够体验各种不同异国的文化。如果有外地民众未来想要体验这样的健走路线，目前基隆中正区有非常便捷的快捷公车系统，透过1579、2088等路线，都可以轻松的来体验这个有山有海、非常适合全家亲子游的路线。希望大家都养成运动好习惯，健康快乐一辈子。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